中华节日小语，清明。农历2月24的清明节始于周代，已有2500多年的历史。除了祭祖和扫墓外，也是古人春游的日子，又名踏青节。古典诗歌中流传最广的就是杜牧的《清明》：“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”明确说出游人孤身赶路、百感交集的心情。清明节，一起追思，感念先人之恩。